茶达店三月份合并收147亿元，月成长26%，较去年同期下滑4%。台达店表示，今年营运会逐季上扬，第三季是全年的高峰。虽然有许多产品有降价的压力，再加上中国大陆人工成本持续上涨，也坦言今年的毛利率是有压力的，但是全年毛利率会尽量维持去年的水准。